容易被发现。大家都注意你，对，老师也想看到你。是，那你自己本身这么会画画，你有没有曾经，比如说画画送给自己喜欢的人？没有哎，不敢。啊？不敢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买个大胆一点，怕对方以为是买的吗？还是？因为这样就要一直盯着他看啊，就是会。好害羞。好可爱。今天选择一号的有阿 Q 跟大赫。这些都不会流汗。嗯，你们两个干嘛？我们要问问题，有没有问题？要问什么问题？问问题，好，大赫来。好，我想问他说，哪一种类型的男生是最最抗拒的？喜欢哪一类？哇，好直接哦！老实说，阳光就青春运动型的男生。哎呀，淘汰！哎呀，都被击败了。对呀。那你们特别喜欢的男生的什么瞬间？就可能运动。然后就是滴下汗间的，滴下汗的瞬间，滴下汗的瞬间。那这样吧，这个两位今天大赫难得有抓一下头发，哎，对不对哈？两位出来流个汗 ，PK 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请两位。为了因应嘉文喜欢流汗的瞬间，两位男大生可以用现场的道具辅助，在30秒之内想尽办法让自己飙汗。到底谁的汗水可以吸引到嘉文呢？就让我们来看看吧。好的，我们两位男大生要在30秒之内展现青春、热情、汗水，好吗？好，30秒钟表现你的才艺，预备备，开始！哎呦，哦，好辛苦哎！哎呦，汗水，汗水，还没有汗水啊，还没有汗水，汗水呢？是什么？是的，好，我还逗乐哦，嘉文有笑哦，好，OK，好好，离远一点，好，OK，先去旁边 stand by 一下，假喘，对，好，接下来是我们的阿 Q， 阿 Q， 计时30秒，预备备，开始。干什么？肚皮又来了。什么？你是不是喜欢我？好厉害哦！你这才艺，我真的蛮 Q 的哎。好 Q 哦！天哪！15秒钟过去了。面包的是什么事儿？希望你可以喷出汗来。自己脱，对啊，你有没有想过？好，有过硬。两位都已经表现完了，请问，你们投定下来，你比较欣赏哪一位的表现？我数到三之后，请选择。来，一、二、三，请选择。嘉文为什么会这样的选择？对啊，他只是选一个稍微没有那么不正常。太疯狂了，太疯狂了，太疯狂。对啊，会不会太疯狂了？肚皮舞你不喜欢？还蛮可爱的，可是太他手太湿是不是？他败在最后那个这样子水真的，因为他等一下进行互动啊。对呀，好啦，没关系，阿 Q 谢谢你喽。那我们在这边大赫，你选他的原因到底是什么？嘉文。我好厉害！第二个怪怪的，不是因为他好，是因为第二个怪怪，只是要一个正常人而已，好不好？大家不要乱搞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有哪些甜蜜小愿望。好的，我们今天的甜蜜互动呢，这个玩法比较特别，因为俗话说横刀夺爱才是爱，所以呢，今天的互动是这样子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女生来射出一个标，那这边上面是我们男大生写出来自己希望跟女生的互动。那譬如说像虫子，虫子写在哪？他说他希望可以帮女生洗脚。哇，太猛了！什么意思？那譬如说。鱼写了一个说员外找咪咪的一个游戏，他写了一个女生叫做咪咪啊。对，那小萱萱写的是说，比如说这个躺大腿来挑耳朵，这样好吗？挑耳朵什么啊？哦，躺在大腿上。大赫的是替我刮胡渣。对，然后呢，只要射中了之后呢，我们这个男女主角呢就进行这一项互动，所以你能看到他们做你的愿望。女生射好，好，来在这边纳豆，好来哦。刚差点中邪，有了。
想说你真的好帅。好，亮了又没有掉了。红脸喽，来嘉文，嘉文，嘉文要在人生当中第一次说谎，三秒哦，三秒我们就会解救你了，好不好？预备，计时开始。你真的很帅。三秒，三秒，快快快，再来，要互看三秒，近一点，互看三秒后才说。预备，开始。你真的很帅。我在说谎，我的你说。哦，我完全不敢看他的眼睛，我得。对，你刚看这样往下看。为什么？看他胸部。下流，下流，看别的地方，因为他露那么多，我就想说看一下好了，他捧个场。禽兽，不需要你捧场。真的，那嘉文辛苦你了，好不好？也恭喜大贺啊！哈，谢谢，谢谢嘉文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第二位是这个超优质的大眼美女哦，是新闻系的美女，来自世新新闻系的李颖，欢迎她。Come on， 欢迎李颖，身高有六十公分，体重十九公分，身高是25.25。李颖，欢迎她。Come on， 欢迎李颖，身高有六十公分，体重十九公分，身高是25.25。明星的感觉，漂亮，名字也取得像电影明星了。对，这是本名吗？对啊，这是本名。那你刚才在书店那个画面是？哦，那个画面是就是我帮广电系的人就是拍片，然后其中一个场景。哦，拍片的场景。所以其实如果说哦拍片，那时候已经拍过很多部不同的广告吗？还是电影？还是广告是偶尔有接，但是不多。对啊，因为平常要上课。哦，大概都会。你有演出什么样的角色过在那些？学生的作品里，学生制片里面，多数都是演戏份不重的女主角。啊？什么叫戏份不重女主角？什么？就是因为我们学校拍片，它需要花，就是拍片都要很长一段时间嘛。嗯。那可是我的课都比较满，对啊，所以他们都会尽量删减我的戏份。那还是你现在价码就很高了？没有啦，没有，学生制片没有给什么钱啊。但是有没有这个？你有没有比如说你的极限？比如说拍吻戏这些也可以的。我还没有遇过这样的情况，对啊，看起来像一个低俗喜剧的制片，对呀，没有在拍戏的。好，接下来阿亮，我想问一下，因为你们新闻系会有很多实习的课程，那想说在外面实习的时候，同业会不会对你有特别的照顾，或者是会有什么不同的待遇吗？导演等等。特别照顾是还好哎。